这个汽车空气悬挂的原理其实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把这种高压气体直接打到这个气垫里面，那么你们看，这个车身就会随着我们气压的一个升高，它的高度也会随之升高。这个车身的高度就是由我们的空气把它支撑起来的。只要我们把这个气垫里面的气把它放掉，你们看，这个车的高度又会慢慢的降低。这一台车的右手边，你们看有1米的高度，但是只要停一晚上，左手边就只有90公分高了。我们可以明显看到这一台车的左边要比右边要低了很多。一般的车是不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的，但是这种车它的底盘是用的空气悬挂。来，我们凑近一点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一个很大的气包，这个车的高度它是靠这个气包的一个气压来支撑起来的。那么如果这个气包出现了漏气，那么这个车身就会随着气压的降低，它也会慢慢的降低。那么导致这一台车左边低右边高的原因，就是气包或者气管出现了漏气。这种空气悬挂用了很多年以后，这个气包也就是我们的减震器是最容易损坏出现漏气的一个情况的。那么我们怎么确定是我们的气包损坏了，还是我们的这些管道或者分配阀或者打气泵损坏导致的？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是怎么来查这个空气悬挂漏气的。在检查这个空气悬挂漏气的时候，我们是需要用到一块这样的气压表的。那么今天我们就把镜头拉近一点来看一下我们是怎么查的。首先我们要确定的是这一根气垫有没有漏气。那么在检查的时候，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气垫的这一根进气管把它取下来。那么取下来以后，我们就直接把这一根气压表的这个接头把它拧到这个气垫的这个进气管这里来。然后把这根管子拧紧了以后，我们就把这一根管子接到我们的这一个气压表这里。这个检测的气压表现在我们已经接到这个气垫上面了。那么我们在检测的时候，首先要把这个气表的进气管接到我们的这个打气泵的这根管子上面来。接完这个管子以后，我们就可以来打开这一个阀门，让这些高压的空气进入到我们的这个气垫里面。只要我把这个阀门打开了，你们看这个车身的高度它在一点点的变高，我们把它打到和右边一样的高度。好，76的样子，然后我们把这个阀门把它关闭。这时候我们就只需要来看这一个气压表的指针，看有没有往下掉。同时我们也要用这种肥皂水来检查一下这些气表的这些管接头，看有没有出现漏气的一个情况。先要确定工具没问题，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工具是没问题的。左前的这一根气垫，我们打上了这些空气以后，已经等待了大概半个小时的样子。你们来看一下，这个高度是没有变化的啊，还是在76的样子。然后这个气压表也是在我们刚打进去的那一个位置，说明左前的这一根气垫的这个气带它是没有漏气的。刚才我们已经确定了这个气垫是好的，没有漏气。那么这时候我们就要来排除一下这根进气管道或者我们的分配阀、打气泵是否出现了漏气。在排查的时候方法很简单，我们只要把这根管子把它脱开，然后把这个进气管把它塞到这个气表这里来，这样就接好了。接好以后，我们就把这个阀门打开。打开以后，你们看这个指针马上就指到这个气泵的一个压力了。那么这时候我们把这个阀门把它关掉，然后你们看这个指针马上回到0，回到0是不正常的。按正常来说，打开阀门指到这个位置，然后关掉阀门它也要在这个位置。如果关掉阀门以后这个指针马上回落，那么说明这根管道出现了严重的漏气，或者分配阀出现了严重的漏气。那么怎么确定这根管道损坏了还是我们的分配阀损坏了？方法很简单，我们只要把这个阀门打开一点点，让它保持一个气压，然后我们就沿着这根管道去听。来，兄弟们，我们来找一找啊，这根管道它是沿着我们的这个前挡风玻璃的流水槽往副驾驶那边去的。那么我们就沿着这根管子来找。这个位置是一个交叉口啊，兄弟们，你们有没有听到这个漏气的声音没有？这一台车停一晚上，一边高一边低的问题，我们已经找到了啊，就在这个蓄电池的底下存在漏气。现在我们把这个电池拆来看一下，到底是哪里损坏了啊？把这台车的蓄电池拆掉以后，我们在这个空间里面可以看得到有很多根这种白色的管，这个白色的管就是我们空气悬挂的气管。那么这2根管是好的啊，我们用手摸了没问题。这2根管应该是通到我们车子后面去的。然后我们用手去碰这个线束的时候，能够明显的听到有声音的变化。
说明这个线组里面还有管道。那么现在我们就把它划开，看一下是哪里断掉了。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啊，这一组线里面它是有一根白色的气管的，这一根就是通到我们副驾驶那一个气检出的那根管。那么现在我们把这个胶布把它撕开，看到没有，兄弟们？这个气管就是在这里断了，看见没？这一台车我们只需要去把那一根进气管把它换成新的，就可以解决这一台车停一晚上就趴在地上的问题。那么你们的车如果带了这种空气悬挂，要是停了一天出现了这种趴下去的情况，那么你们只需要按照我这个方法去检查这个气管有没有漏气。如果气管没漏气的话，我们就同样的方法去检查这些管道和那个分配阀和那个打气泵，看有没有出现泄漏就可以了。一般都是管道和气管损坏导致的一个趴在地上。